嗨，晚上好呀！我好久没有拍去探店的吃美食的视频了，而且我这是第一次晚上出来拍摄，因为耳关周边这一片呢治安都非常好，所以我晚上也敢一个人出来。这个商圈居然多了一家马路边边呢，现在在 Tustin 也可以吃到马路边边了。Tustin 呢是靠耳湾很近的一个城市，以前我要吃马路边边的话，都要大老远开到罗兰岗去呢。而且华人区晚上治安不是特别安全，快中秋了，然后突然间心血来潮，有点想吃烧烤。那么今天去的这家烧烤店，它叫乌木炭烤，它是开到12点钟的一家夜宵店，价格总的来说是还可以，味道也不错。那么里面有我爱吃的小龙虾盖饭，其实美国人也喜欢吃小龙虾，我感觉美国人其实吃的也挺杂的，他们还吃鳄鱼肉。我在佛罗里达的时候就吃过鳄鱼肉，硬邦邦的，我觉得不是很好吃。美国的中部地区，比如说路易斯安那，他们就特别喜欢吃海鲜，还有小龙虾，但是他们那种小龙虾的做法跟我们不太一样，他们是加了黄油啊，还有总的来说味道没有我们这么鲜香浓郁，他们比较偏奶味一点的。在我吃夜宵之前，能不能请大家先点个赞，或是订阅我的频道呢？啊，到家了。原本呢，我想在店里吃的，谁知道店里太暗了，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反正就是几个礼拜没有去，它里面就全部换过装修了，漆得很黑，然后灯光很暗。我真的应该去错时间段了，我应该白天去的。那我只好带回家吃，因为还是家里的灯光比较好一点，比较适合拍摄。我点了烤馒头和羊肉串、三鲜豆皮，然后小龙虾盖饭，还有，哎呦，这个干锅鸡有点弄开来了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今天的夜宵，会不会吃的有点多了呢？但是我可以明天再吃哦。这天我有点累，所以我觉得还是放开一顿吃一下，不要总是控制自己的饮食了。我吃一下这个豆皮，这可能是武汉的特产，有点像烧麦，它里面是这个样子，鲜倒是挺鲜的，但是不知道有没有加味精。饭店里的东西很难说。这个三鲜豆皮我就给8分吧。不过我也没有吃过正宗的武汉三鲜豆皮，我只知道这个菜是武汉的。我最喜欢吃小龙虾了，特别是那种剥好的小龙虾，剥起来太麻烦，它不像虾一样容易剥，它的壳太硬了。好幸福啊！它这里面呢是放的是三香，然后我还吃出来有那种小龙虾的黄的那种味道。接下来呢是他们家的招牌烤羊肉串。太久没有吃垃圾食品，但是我很喜欢吃垃圾食品，越垃圾我越喜欢，因为健康的食品都不好吃，然后我还要装模作样的喝这种无糖可乐。自然风味很浓郁，而且这个羊肉很嫩，好吃。这羊肉串还是可以得9分的，就是肉有点少。接下来是我喜欢的烤馒头，它这个烤馒头呢不是很硬，它那种外脆里嫩的那种。突然想到一件很有意思的事，之前呢有一个人找我说要买学区房。然后我说，是多大的孩子呀？是上小学还是高中啊？他说给他孙子考虑。然后我说，那孙子多少岁了，在上小学还是高中？然后他居然说，我儿子还没结婚呢。然后我说，那你就考虑孙子的学区房了。他说是啊，当父母的呢就干着急，特别搞笑。不过不是我说啊，至少得有孙子吧，再考虑这方面的事情。我说现在考虑孙子的学区房会不会太早了？然后这个朋友说啊，哎呀，可急啦！就是感情这种东西呢，我觉得是急不来的。我相信我的观众朋友呢，里面呢有很多家长。那么我想说的是，感情这种东西是最急不来的。打个比方，我觉得催婚、结婚这种事情呢，就像是上学的时候考试，开始呢大家都在做题都不急，但是考着考着啊，有些人站起来交卷了，甚至还出了分数。然后呢，那些还没交卷、没有出结果的人就开始急了。哎，怎么办？他们都已经站起来交卷了，我是不是要快一点呢？但是自己的试卷没做完，可能卡在了最后一道题上，
后也没有想出来正确答案是什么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要不要瞎写一个呢？还是说真的想出来了再写呢？就比方说啊，一个人到了年纪，是否该就找一个人结婚呢？还是说一定要等到自己心仪的另一半呢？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就想到老师说的话，哪怕是乱写一个答案，都不要给我开天窗。这像不像绝大多数家长所说的？哪怕是随便找一个人结婚，也不能单身，因为他们要急着抱孙子嘛。但是随便写一个答案上去呢，自己心里也不舒服，而且99%是错的。这就好比说是那些被催婚的孩子啊，他们就觉得随便找一个人吧，我知道也过不长久，而且心里也不舒服。怎么样，这个比喻是不是很有道理呢？是不是很像当下社会下的年轻人呢？但我觉得其实每个人都有自己生活的轨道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 time zone。 碰到过一些买婚房的朋友，也碰到过一些着急忙慌的想让儿子找对象的朋友。但是我想在这里就是告诉大家，就是不要去催您的孩子，船到桥头自然直，每个人都有自己人生的进度条，不要试着去拉快。我见过被催着结婚之后并不幸福的人其实有挺多的。我来尝一下这个干锅鸡，这个干锅鸡呢是没有骨头的，我觉得这点挺好。干锅鸡其实说实话味道一般，你还要加很多附加的东西选项，就比如说粉条啊、土豆啊、花菜啊，什么都要自己选的。然后每一个选项的话差不多5块9毛多，我觉得有点不合算。味道的话就有点像那种超市里买的料包做的，其实我觉得这个技术含量不是很大，但他们家小龙虾饭我是很推荐的，然后他们那个三鲜豆皮特别好吃，我觉得这应该是挺正宗的武汉口味。哎，今天一整天都在开车，有点累，不知道大家看出来了没有，但是我看着自己的粉丝数量越来越多，找我的客人也络绎不绝，那我就再累也值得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击订阅，你们的喜欢是我最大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那么我们下期再见啦。